来到拜托 ATM， 我是未来银行行长胡瓜，我是乡里 Sandra。未来银行里面有很多现金，大家用智慧来提款吧。是的，今天的主题最强硕士意志对决。对，要经过，如果人念博士，也要经过硕士嘛。没错，这一关很重要啊，非常重要。首先介绍张思刚，你好。议员好，大家好，我是张思刚。哇，议员是正大东亚研究所的硕士。是啊，对，就大学毕业就直接念，而且论文就自己写。听出了什么？这个暗示什么呢？没有暗示，鼓励大家自己写论文。是不是？这个北投市林区，对，在北投士林，我们的幅员很广，从圆山到快靠近金山，都是我们北投士林的范围，很广。对，但每次都想问，到底为什么会想从政啊？因为这也是因缘巧合啦。那时候比较年轻的时候，在帮人家助选嘛，会上政论节目啊，上一上觉得说，不知道那民意代表平常在做什么事情啊，所以我们就去选了，一直到现在。好，接下来介绍许淑华议员，你好，好。最美丽的议员，大家好，大家好。那他本身是北艺大的文化资产跟艺术创新的博士哦。对，而且他是我们选区的哈。谢谢啦，你是我选区，我是松山，你是信义，对。谢谢，会吃一票。对，我们也是松山信义的，一人一票。一人一票，一人一票。那请问一下，你怎么当初会参加选举？人家是因为政论节目最后就去选。契机我就误入歧途啊。当时就是学运嘛，那时候就看到有很多的公共议题需要被关注，是。然后那时候还有非核家园呐，那就看到福岛核灾的事情，就觉得台湾要非核家园，然后就去抗议的。那抗议以后，后来就投入这样子的一个工作领域，然后就觉得人民真的需要照顾，人民真的需要帮忙，所以呢，我就。你知道吗？年轻总是有很多理想嘛，所以我就非常理想，然后就开始。他是非常热血，因为所有场合都看得到他，充满了活力。谢谢许淑华议员。接下来介绍是詹委员，你好。一中好，也是松山信义选区的。对，松山信义，所以现在松山一票，信一票，刚刚好。刚刚好。然后他是正大东亚研究所的硕士。是，你是怎么样去选议员？对啊。选议员就是我之前的那个老板叫丁守中他这个立委连任好几连霸，然后这个选市长，没想到我参与了之后，你也是立委落选了，然后市长也选输了，然后后来突然发现讲说，好像老板靠老板老板还是会倒，那不如自己出来，命运掌握在自己手中。我觉得他不错啊，当然啊，对，而且我们的结缘听说还是不是很久以前，不是今天哦，以前上过瓜哥一个保龄球的节目 BJ Go 对，然后那时候我刚考上研究所政大东亚史，然后我就在瓜哥节目说，我立志要成为全台北市最年轻的里长，没想到这愿望可惜没达成，因为变成议员了。哇！欢迎你来，谢谢张委员。还有张凤书，你好，好久不见啊！大家好。凤书姐是台大的 EMBA。可是你都演戏为主嘛？为什么想要去念这个？因为那个时候就会觉得自己的那个圈子啊，比较限于在娱乐圈，很想要跳出去看看。那刚好小朋友那时候念了幼稚园，我白天空下来，然后我也因为照顾他，所以我其实也没有办法正常做这个演艺工作，到就是就演戏啦，所以就想那去念书好。对。那所以那个时候去考了，所以他们可能也觉得蛮新鲜的，这样艺人来考。那时候就进去念。接着介绍廖世强，大家好。廖世强之前节目我们就也知道他的厉害了，很厉害，对不对？他是台大医学研究所的博士班，而且另外一个更酷，他是台大跟东京大学，真的那个东京大学的双硕士。对，就是跟灯塔同音的那个东大。这五位都非常的优秀了啊！我们介绍我们2位专家，首先超人气新闻主播沈景阳主播，欢迎。主播呢，专访过上百位好莱坞的巨星呢。是的，接下来就是美女中医师罗佩玲，中医师你好。医师呢本身也是中医诊所的院长，欢迎。来进行第1回合存款争夺赛。进行存款争夺赛。这回合呢，轮流作答，每答对1个答案就是2000元的存款。那这一回合总共准备了5万元，请大家抢完为止哦。这一题呢，由我们主播沈景阳来举圈或叉，我们也要请抢答才能按铃了。Sandra，请出题。在商场上能听到许多理论的名称，都与昆虫或是动物有关，比方说蝴蝶效应。请问还有哪些与昆虫或动物有关的理论名称呢？你讲了。太快，是刚我还没讲请讲。对，不行，请他压在我的声线上就是不行。你不能再按了，你不能再按了哈。公正不阿。来，请抢钱。
好，没有了。还有一个笨蛋来了，他是早抢，你是听错，你们俩都不难了。哎，请抢答。好了，世强。黑天鹅，股市不是最近有很多的黑天鹅？黑天鹅效应。对。好，对或错？正确解答。黑天鹅效应是不好，对不对？风暴要来临。它就是那种完全没有办法预测到的风暴或不确定因素。突然间。对。来，石刚。来，它鲶鱼效应啊。哎呦，就是说我们在一缸金鱼里面，大家悠哉的游，对不对？大家舒服过日子。但是如果这时候呢，丢进条鲶鱼，那鲶鱼速度快。然后会吃其他的小鱼，其他鱼就会奋力向前游，不要被吃掉。这个就让大家一起向前走。正确解答就是外来种刺激原生种向上的一个动力。好，说话。有一个，其实它商业界有最在意的就是，如果发生事情的时候，公关处理能力要非常强。就是在商场上，所以有一个叫做鲨鱼理论。比如说，如果今天要是这个事件发生的时候，我如何在第一个时间做立即的回应，然后把这个议题再抛到另外一个，然后再把自己形象再做回来。这题我想要算一半。哪有一半的？哪有一半的？我们给1000吗？鲨鱼理论呢，是指说，其实鲨鱼它天生是没有标这个器官的，也就是说它会往下沉。那鲨鱼呢，它必须要靠着一直游动，然后让自己变强。所以它等于就是说，先天条件不良，然后还要创造新的条件来突破劣势，这个叫做鲨鱼理论。所以这个题目，可是他刚刚有说遇到逆境的时候，需要做一些处置，就是公关的危机处理能力啦。应该是可以对了。讲因为名称嘛，我觉得可以对了，因为他解释了里面。哎，杨千请大家在学习嘛，好，来，张委员。这个有黑天鹅效应，就有这个灰犀牛效应。灰犀牛，它刚好是相反的啊。刚刚那个市长有讲到，黑天鹅是这个突如意外的那个重大的灾害导致这个经济的问题啊。灰犀牛比较像是一直都存在生活周遭的重大影响啊，譬如说像美国刺激房贷，大家都花很多钱，一直不断借钱来干嘛？看起来经济就是要垮台，但大家都故意视而不见。等到累积到一定的状况之后，开始就垮台了这样。对我错。正确解答。恭喜2000。接下来凤叔。要有一个叫羊群效应，就是很简单2个字，就是盲从。像股票嘛，对不对？最近很流行买 ETF。对，等到那菜市场阿嬷呢，那些婆婆妈讲，大家股市要垮了。就是盲从，就是一个声音，然后大家羊就是这羊是这样，他就听那个牧羊人的声音，然后只要一只羊往那边动，全部的羊就会往那里去。羊群大家就盲从。答对了。来增加2000。试下。我就继续延续财经的话题好了。有没有听过吃鱼理论？吃鱼？鱼就在海里面游的鱼，就是很痴情的鱼。不是吃这个鱼，吃这个鱼的。对，因为他就形容说，我们在股市在进行交易的过程当中，其实你买的时候，有些人可以吃到鱼头，有些人可以吃到鱼腹，然后甚至到整个鱼尾，整条鱼都可以吃到。那你什么时候出手，什么时候要上车下车？那有些厉害的人他可以吃到鱼尾，有些的人可能吃到鱼头，他就可能就必须要离开了。OK， 你说吃到鱼头比较糟糕是吧？对，吃到鱼头就是你赚的最少的，你再把最精华的鱼肉的部分，通通都没吃到，吃干抹净了。对，那你就根本就是你连进场就不该进场了。吃鱼理论对或错？吃鱼，答对。其实多好。张志刚。那还有那个黑犀牛理论呐。灰讲过了，黑也有啊，黑也有啊，对啊，他讲灰犀牛，你讲黑犀牛，你讲黑犀牛，那待会谁要讲白犀牛呢？没有白犀牛，黑犀牛理论对或错？对啊，错没有这个的。我们也没听过黑犀牛理论呐。灰犀牛理论，对，来接下来说话。还有一个叫做螃蟹理论。螃蟹就是你在竹笼里面有很多的螃蟹，那有一只要往上爬之后，其他就会跟着拉。拉的时候可能全部都掉下来。有时候公司在管理或者是公司在竞争的时候，如果是不当的一个竞争，可能会造成类似螃蟹理论这样的一个效应。螃蟹理论对或错？正确解答。张委员有一个好像叫懒蚂蚁，我以为你要骂人。不是那个不是不好的事情哦。但我发现那个杨迪主播的镜头比较少，给他解释吧。懒蚂蚁。所以你答案是懒蚂蚁效应上，对我错。
正确解答。好，请解释。懒蚂蚁效应呢，就是其实比方说这很容易出现在一个公司里面，就有些人看起来好像游手好闲，什么事都没有在做，但其实他脑袋是有在转，他是在侦查，所以他会在一些比较大事情的方面来着手，然后可能来带领整个公司往对的方向来移动。凤叔。有一个效应叫做鳄鱼效应。这个听过。鳄鱼效应，就是说你如果被鳄鱼咬到一条腿，你不要，你就是要放弃，立刻就是放弃你那条腿，不要再用手去掰啊，去挣，不然它会把你另外一只手也咬，也就是弃保的意思。你要赶快把停射。你是断尾求生的嘛？断尾求生。来，鳄鱼效应对我说。答对了。来，恭喜有2000。接下来廖思想。刚刚讲到蝴蝶效应是立体嘛，我想到他的幼儿时期好像有毛毛虫理论。毛毛虫理论，对，毛毛虫理论对或错？答对了。那请解释。毛毛虫理论其实跟羊群效应是一样，同样都是盲从的意思。就从众效应，来，请增加2000。跟风了哈。跟风。来，淑华。还有一个叫猴子管理效应吧。猴子管理效应。也是，就是因为它其实就跟刚刚其实螃蟹效应其实是很像的，就是整个员工的一个素质的管理的抓下来这样，对，又会乱抓。那对或错？答对。来，文言。有一个叫马蝇效应，蝇是那个苍蝇的蝇，马蝇效应就是那个苍蝇它都会去在马的屁股上或身上，它去叮它或吸血干嘛的哦，然后会让马就变得很亢奋，然后觉得很愤怒，它就往前跑。那有点像是这个组织里面有这样子一个担任所谓这个苍蝇的这个角色，能让组织的鞭策里面呢，让组织更快的一个进步或往前进的。马蝇效应对或错？答对了，它指的是说面对压力的时候，压力反而变成了动力，所以让这个马匹继续往前跑。我来加2000。哎，公主。还有一个就是蟑螂效应。蟑螂效应。因为蟑螂，我们平常怎么毒蟑螂？跟蚂蚁就是让一只蟑螂吃了一个毒药之后，然后它就会回家去，然后就一窝蟑螂都死光光。对，就是类似像这样子，是形容说苍蝇，不是嘛？蟑螂效应对不错。答对了，它指的是说呢，有一只蟑螂，如果它死掉的话，其他的蟑螂会吃这只蟑螂的尸体，那也跟着中毒了，所以就是一种彼此之间传染的一个效应。志祥，没有了。大家有听到鸵鸟心态吗？鸵鸟心态，然后其实，在商场好像也有，就是这种不太愿意面对现实的这种状况，头会埋在那个洞里。鸵鸟效应对或错？正确解答。不愿意面对事实，对，就是躲掉了它嘛，躲起来，这不好的吧？有时候就是真的要断尾求生。来，请加2000思想。来，淑华来。就是有个效应，但是我不知道，我这样解释对不对哦？好像一个豪猪效应吧，又像是刺猬的困境。就是有一群猪如果在很冷的时候，冬天取暖的时候会互相窝在一起，但是他们彼此就会刺到对方，就是那个类似像刺猬效应的样子，就是说主管跟下属之间的关系到底要保持什么样的一个关系？虽然又很亲密呢，还是对亲密的话，可能又超过对，然后如果不是很亲密的时候，又保持一个距离的时候，可能又见得对工作上是好的。哇，所以是不是有一个这种豪猪效应？对或错？答对了。豪猪他解释对吗？他解释的是对的，就是说呢，就其实豪猪身上有很多刺，那如果要取暖的话，靠在一起的话，豪猪会互相刺到对方，所以要怎么样子拿捏一个比较适当的距离？对，厉害耶，各位。委员，好了，那个来用逻辑来推啦，有没有什么恐龙理论啊？代表说组织庞大，然后反应太慢这样子。来，恐龙理论对或错？正确解答。有的。好，凤叔。还有一种叫做跳蚤效应，为什么不是蟑螂就跳蚤？都是居家害虫对呀，就是，但是它的逻辑倒不是跟害虫有关，是跳蚤是很会跳，可是一旦它跳不过去的时候，它就会很挫折。跳蚤效应对或错？正确解答，但是我觉得理论我就是再补充一下好了。跳蚤效应的意思是说，跳蚤它其实会跳得很高，但它可能跳到一定高度之后，它就保持在这个高度，但它也许它可以跳到这里，但它只跳到这边，所以就等于是说它就是停留在这样子的阶段，而不会想要再往上去突破它，也许可以到更高的地方。廖思想，我刚刚听到豪猪效应之后，我想到宫斗剧。
怎么？人家讲伴君如伴虎，它其实在商场当中的时候也是一样，它也是算是你部属跟这一个老板之间的这个关系，你要怎么样拿捏好？这个也是一种伴君如伴虎，有虎。对或错？这个是个成语吧？它不是理论啊。好，那就停留在这边了哈。徐淑华。好像还有一种叫老鹰效应吧。老鹰就是适者生存的意思。就是说，如果一只老鹰，它可能生了4、5只小鹰，对不对？对，小老鹰嘛。然后它每次回来，可能喂食只能喂食1只，那其他的就没有办法喂到。那如果体质比较弱的，小老鹰可能就一直吃不到食物，那就有可能就淘汰掉，就会死掉了。所以其实就是适者生存，不适者淘汰的概念吧。老鹰效应对或错？正确。哦。那老鹰不是空中的霸王吗？要有多少食物就有多少食物，为什么只喂这一只？不见得啊，他的小孩啊，讲的是小孩。是，好，来，请加2000。破万喽！文渊。没有了，我已把我大学经济学学会的东西都讲完了。那来倒数。很厉害哦，大家讲了很多效应，很厉害哦。来，请凤叔。有个叫青蛙效应，就是温水煮青蛙。对，不知道就煮掉了，对不对？就是你在一个也一样是不舒适的舒适圈的概念，然后最后就煮熟，待久了就习以为常。来，青蛙。正确解答，这叫煮蛙效应。煮蛙效应其实也都不好的，对不对？就是不好的。来，请加2000。破万喽！淑华。又换我了吗？是的啊。我想一下，还有，我也想不出来。已经很多了，1万了，多厉害了！剩凤树你一个，后面还有12000啊，我有记得一个，一个叫但是那个一定要活的动物吗？动物死了可以吗？你讲。有个叫生鱼片效应。什么鱼片？他就是说，这是好像是经济学里面，就是说跟你刚刚那个鱼头鱼尾有点像。我知道是什么了，但是我不能帮你解释。不能解释。对，因为它好像是说，一只鱼最新鲜的时候，你一定要先宰了就生吃。对。那一片是最好吃的，然后价格也是最高的。对。可是如果你不先吃这一片生鱼片的话，你把它拖变鱼干的时候，它就没有价值了，比较相对比较价值比较。生鱼片理论对或错？ Sorry， 生鱼片应该是食物它是食物，虽然鱼是动物，所以我刚好先问说是不是可以？对，我们不能回答你可不可以，因为的确生鱼片理论就是讲说，你像比方说我们推新的节目、推新的产品，一定要尽快做到最好，那是最新鲜。对，然后假如说你过了1个月、2个月，过了那个势头，可能就失去了新奇。我了解，它的价值就没了。对，就像大家拍8点档，前面3集一定是花大成本，到第4集就哩哩啦啦，差不多这个意思嘛，对不对？那我们的节目呢？我们是8点，一直保持着巅峰的状态。那个小朋友帮我们做宣传广告，不遗余力啊。有啊，里面最不努力就是 Sandra 哈。哪有我很努力，好不好？你不是要帮我们写吗？我 everywhere 我都说 Battle ATM， 拜托拜托啊，拜托。那效益蛮多的了哈。有什么要补充的吗？还有补充？补充一下好了，比方像是蜜蜂效应。蜜蜂效应呢，就是说有人做实验，把蜜蜂还有苍蝇放在同一个玻璃的透明的瓶子里面，让他们怎么找出路。那蜜蜂其实是很聪明的动物嘛，他们就觉得要向光走。对。但其实向光走，它可能撞到这边是玻璃，它就是一直出不去。对。那如果假如今天是苍蝇的话，它就可能乱窜，就出去了。所以其实蜜蜂呢，反而因为自己以为自己经验非常的丰富，而做出了错误的判断。好，谢谢。那现在奖金老师，我们来宣布一下啦。目前呢，思康1元2000，淑华1元1万，维园1元8000，凤书姐1万，世香8000。后面还有12000还没抢完哦，接下来由罗佩玲医师来做对或错来，请出题 ，Sandra。中药材不只可以用来治病或是补身体，请问中药材还能应用在生活中哪些地方呢？请抢答，请说。辟邪啊，辟邪膜，辟邪对或错？答案是正确。好的，请加2000。辟邪，你看艾草不是挂在门口？对，其他不能多讲。对，好，来淑华。好像有一种七子白吧，它好像是一种美白的一种，所以有那个面膜就是七子白面膜，美容的效用。七子白对或错？
七子白，然后呢，就是之前好像我看我妈妈她那个，它是跟珍珠粉很像的东西。那对，那到底要讲七子白还是讲珍珠粉，我也不太清楚。那我讲珍珠粉啊。珍珠粉来对或错？答对。那七子白可以吗？应该是说它是叫七白散，就是我们中药的粉去把它做成像面膜。会加一些像珍珠啊，或者是有些人会调那个蛋白去敷。对，就是了解，增加2000，委员。像我们有时候生活中我们睡的那个枕头啊，会放一些中药材在里面，然后类似这种清香这样子，然后去湿等等的哦。那就把中药材放到一般的生活用品里。是，那叫是中药材放的枕头。对，枕头去湿气。对或错？答对。好，这是药枕。药枕，那里面是什么药材？药枕的话，不一定要看你的需求的功效是什么。有些人可能是要帮助睡眠，那可能就放一些什么夜交藤啊这一类。有睡了可以变聪明的中药吗？有没有？很想知道。来，请增加2000。剩3个名额了，泡澡。中药来泡澡，有来药浴嘛对，对我说。对，有的增加2000。志祥还有2个哦。刚刚讲到驱邪，在端午节会做。端午节除了驱邪，还会挂香包。香包那是中药了吗？香包里面放的有檀香什么的，还有的也会放艾叶什么的，也都会再放在里头。它有很多种的这种中药材，把它放在里头。香包，而且给自己心爱的人，对不对？传情也可以。好，下一题的答案。对或错？答对。来2000。最后一个张思刚。来熏香，让这个室内的这个空气啊有镇静作用，镇静啊，舒缓啊，然后让大家精神比较爽快。对，来对或错？答对。增加2000。哇，讲完了。对，确实，我们中药材的话，就是除了内服，它还是可以外用嘛。但外用的话，它很多其实它是可能是磨粉的，像刚刚讲的是香包啊，或是药浴包啊这些。那有可能是它原本就是在晒干的时候，它晒得不够干，然后里面呢就可能会有一些像霉菌啊，或者虫卵啊这些部分，所以这个部分要特别注意。谢谢我们的专家，接下来进行我们下面一轮赢者全拿。接下来进行赢者全拿 Sandra。在这一回合呢，不是轮流作答，同时作答，累积奖金，进行3轮，每一轮最后剩下的那位可以把账户的金额全部灌到自己的账户，赢者全拿。总共进行3轮，这时候没有请抢答，就是 A、B 选项了。赢者全拿第一轮，请出题。发生意外时，知道自己的权益很重要。请问，遇到下列哪件事可以申请国赔 ？A. 地震导致房屋倒塌 ；B. 走路时被行道树砸伤。不用抢，作答。我刚刚说 A、B 请作答，你可以按 A 或 B 了。A 或 B。好，那如果被那个人家房子的瓷砖掉下砸到呢？那要看是谁家的房子。对，找那谁家房子谁赔。那一栋楼的管委会要对啊。有的地震真的这样，好的区域的瓦片就会掉哦，对不对？除非你是被市政府的外墙，就是可以申请国赔。但市政府也可以再跟建商求偿。这个是申请国赔啦，对不对？来，国赔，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1. 走路的时候被行道树砸伤。依照国赔法的规定只要公有公共设施的设置或是管理有欠缺，损害人民权益的时候，国家就应该负赔偿责任，就可以申请国赔。但如果是人力没有办法抵抗的自然因素，比方说像地震啦、台风啦，发生了什么事情的时候，客观上国家比较不是国家的责任，那国家可以主张免责。来5000块。下面一题，请出题。《三国演义》中的经典故事有虚构的，但也有真实发生的。请问下列哪个故事是真实发生过的 ？A. 草船借箭 B. 三顾茅庐。这个就难哦，请作答。作答。一定有不同意见嘛，作答。你为什么最后按三顾茅庐是真实的？为什么？就是
怎么大家都没有看？有啊，就是基本上就是他们去求诸葛亮出来嘛。对。好，然后呢，1、2、3，第一次不在家，第二次呢，这个弟子说呢，出去这个郊游了，然后呢，第3次呢，他才渐渐见到刘备，还渐渐见到诸葛亮，把他求出来嘛。你认为这个事是真的嘛？对。那草船借箭呢？草船借箭。这个就很难说了，虚拟的程度大一点，因为有的时候会美化诸葛亮的这个才智。那有2个选 A 的，委员呢？因为在《三国演义》里面，其实诸葛亮是被比较美化的。那三顾茅庐是要呈现诸葛亮很厉害、很聪明，然后所以3次去请他，然后终于出来的这样，所以比较像是一个虚拟的故事。那草船借箭就是一个战术嘛，对吧？那战术在很多兵法里面或者是实际战争上，我觉得比较容易实际发生。因为我记得草船借箭是真实有发生，但是他不是讲诸葛亮，是在讲周瑜。有念书了好不好？对不对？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三顾茅庐，它是真正发生过的事情哦。最早见于诸葛亮写的《出师表》，里面就提到刘备三顾臣于草庐之中，咨臣以当世之事，由是感激。而正史《三国志》里面也有简略的记载哦，凡三往乃见。因为《三国演义》毕竟它是要增加一些故事性嘛，所以写的比较让你觉得悬疑感。《三国志》就是正史哦。对，《三国志》是正史。2位请到旁边休息一下，稍作休息。来加3000块等于8000。下面一题，请出题。交友软体是现代人脱离单身的神器。研究发现，男生在交友软体上放什么照片，配对成功率会提升 ？A. 表情自信的照片 ；B. 露齿笑的照片。请作答。好啊，表情自信的照片，来演一张。露牙齿微笑。你这笑的蛮假的。对，你笑下，应该表情自信。露齿而笑，你看 A。喂，好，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A 表情自信，而且男性在照片中要怎么笑呢？嘴角微微上扬，露出自信的表情。好，你可以去玩交友软体了，因为你在交友软体中脱颖而出的几率呢，高达104%。表示我们许议员看的是露牙齿，没错。而露齿的笑呢，它跟你配对成不成功的几率关联性比较小。哎，请到旁边坐。谢谢。我怎么会输在这里啊？奇怪了，这是强项。来，请增加2000。1万喽！下面一题，请出题。许多人都会害怕得到失智症。医学研究证实，做下列哪件事能够降低罹患失智症的风险40%？A. 多练绕口令 B. 打流感疫苗。请作答。吃葡萄不吐葡萄皮，不吃葡萄倒吐葡萄皮，是不是？这样会和尚端汤上塔，塔滑汤洒汤塔。哎呦，对，这样你多练的口才就不会打流感那失智的严重。你要打疫苗打到呢？但是流感，很多东西是宣导没错，但是毕竟打进去的东西，你还是自己的抵抗力要够。体质不一样。对啊，来，请增加2000。还没公布答案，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B 打流感疫苗是吗？真的，医学研究证实，应该又是来宣导的吧？没有，还用10年之间来研究。10年之间，如果至少接种过1次流感疫苗呢，得到失智症的风险会降低40%。原因是为什么？因为呢，流感疫苗呢活化你的免疫细胞，也可以帮助他们清除废物。所以要这样想的话，流感疫苗是可以防止失智症的哦。因为我们跟医学绕口令好像没有直接正相关哦。对啊，绕口令里面你有训练那个脑力啊，对啊，还有说弹钢琴啊，对，各种都行。是啊，我打流感疫苗，我看到这个我也觉得是不是应该去打一下？这是卫生署置入的还是什么？
不是啊，这是真的吗？真的，我们不能真的。试想讲一下，帮我们佐证一下。真的，因为我们之前在学那个就是在学那个留宫位的时候，他就有讲到这一件事情。你怎么快失智的感觉？不是，因为我现在在捶胸顿足说这一题怎么不是？你先不要后悔，往前看，帮我们好好解释一下嘛。好，这个的话就是说，它流感的这个疫苗，它其实会让我们的免疫系统活化，那它就会降低说失智症的风险。我们就之前有学到这样子的理论。哦，原来如此，所以它是真的，对不对？因为它就等于说让你的身体的机能活化了。对，好，来，请3位回来。回来了，回来了。这一轮怎么办呢？东东挣完第1轮就没拿奖，你这1万留着啊。好，看谁多，谁赢了就加到谁的身上就好了。第2轮呢，第1题请出题。台湾居然被列为最危险的国家之一，请问主要原因为下列何者 ？A. 生育率为全球倒数第1 ；B. 太集中发展半导体产业。请作答。请作答。请作答。哦，志强是这样认为吗？就荷兰病是一个问题。那再来的话，就是因为其实上次这次的地震，就大家发现说，太过于集中半导体在台湾是一个很大的风险，不管是地缘政治或天灾风险都是。所以现在有开始要在全球布局的概念，所以我觉得我会选 B。如果生育倒数第1，我们也这么多年也没有危险的问题。没小孩直接灭国，南韩也常常倒数第1啊。对呀，那淑华的意见呢？因为其实竞争力不是短时间看得到啦，那其实长时间下来确实是一个很大的危机。那如果我们现在不因应的话，其实事实上你看，你生小孩养到大还要一段时间。那日本其实在20年前就开始注重生育率的问题，所以他们现在开放的是移民政策了。所以我觉得其实生育率并不是我们短时间一触可成，所以这个才是现在面临最大的危险。台积电可能会一直在，可是我们可能下一代的人就少一半。对，那少一半不是很好，食物也比较充足。可是我们没有生产力，没有生产力，你才知道现在找不到木工、土工，什么都缺。好，来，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 B， 太集中发展半导体产业。Google 台湾区的前总经理表示我们会被列为最危险的国家，是因为我们产业太集中了。比方说，台积电市值就占台股超过30%，而且直接等于台湾一整年的 GDP，这是因为非常重要，被列为危险因素的最重要原因。太集中的一个公司，而且单一产业跟公司，对，这就是刚刚讲的荷兰病，太过集中发展半导体，对啊，这个就蛮危险，一倒就全部倒了。来3位请到旁边休息一下啊，来，请增加2000，有1万2了。对，而且有时候人家想法你根本不知道，就是我得不到的，你也不要想得到，那你就很惨了，对不对？就会毁掉这些。对，玉石俱焚的时候。接下来一题，请出题。连马斯克都在用的市场策略，请问蓝海策略指的是下列哪种市场上的竞争方式 ？A. 降低产品利润。B. 创造全新市场，请作答。创造全新市场，思刚。那蓝海跟红海刚好2个不一样嘛？红海是彼此那个血流成河，利润杀到最低吗？竞争，然后压成本。但蓝海策略是避开最主要的竞争波段，然后呢，去创造一个全新的市场，让大家感到这个市场特别棒。你看，所以他之前就是特斯拉电动车就创造一个蓝海市场，大家觉得现在电动车第一品牌还是想到特斯拉，没错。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 B， 创造全新市场。蓝海策略呢，这个市场策略讲求的是创造全新的市场空间，跟发现消费者的新需求，不要直接跟现有的竞争对手竞争。来增加2000。好，接下来一题，请出题。想说出一口好英文吗？英国大学研究发现，做什么事情能够提升外语口说能力，发音还能变得更准确 ？A. 练习一段饶舌 ；B. 喝少量的酒。请作答。我要先讲2个人如果连续3题都答对，奖金是均分的。现在是第2题嘛，对不对？我不知道对还是错了啊。来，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
D 喝少量的酒。英国大学研究结果发现呢，你喝酒的时候有2个状况，一个是你会比较没有那么自己觉得说，哎呦会不会我讲的不好，这个矜持就抛在脑后。那第2个呢是说，其实说真的，你在喝酒的时候，你的五官你就放的比较松，那你的舌头也会比较松，就比较不会那么的揪住，那你讲外语就会更流利啦。没错，我自己就这样，我也是。喝醉完全就会摸。没有，我觉得我日文就是在居酒屋练。喝的很敢跟人家对话。跟大家喝那个浓密后代，就是喝到饱的，就各式各样酒，2个小时，大家这边开始乱喝一通，以后我跟你以后我跟你事先上课，我先喝醉好了。可是你平常也很放松哎，应该不是靠喝酒了吧？来加2000，16000咯。接下来第3题，请出题。心脏是维持生命的重要器官，一定要好好保护。请问下列哪件事会导致心脏受伤 ？A. 做自由落体 B. 失恋。请作答。你也选失恋啊？我会选失恋。失恋很撕心裂肺。第一个撕心裂肺，第2个失恋，你会觉得很心情不好嘛，压力嘛，然后你的心脏可能就喘不过气来，因为想到这么难过的情况。那做自由落体，因为每个人的身体的承受度不太一样啊。我们也很少听到说做自由落体啊，导致心脏受伤，但是失恋会受伤。可是坐云霄飞车都有警语啊，就是心脏病的不要坐嘛，免责声明。对啊，那失恋是蛮痛的，因为我听说心碎是真的有歧视，对，有的可能1年2年都没走出去，对啊，对不对？请公布啊，不足会心脏受伤。是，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 B 失恋。我们在说 heartbroken, you break my heart， 这不是开玩笑的，因为我们很悲痛的时候，我们心碎症候群怎么说呢？我们心脏的收缩能力会永久的影响到，比方说，因为我们心脏的部分肌肉细小的伤痕，那个伤痕就会让我们心脏的弹性变得比较差，那心脏的收缩会影响啦，导致你输出心脏的血液量会变少。那至于说做那个自由落体的话，如果真的会伤到心脏，那谁还敢做？游戏不能玩。对，好，加2000，因为连续你们3题都打成平手，18000，9000进张思刚的户头，追上来喽，9000进廖世祥的户头，3位请回来进行第3轮。哇，大家都很接近哎。第3轮接上轮呢，请出题。在财经界有一个擦鞋童理论，请问当有人提到这个理论时，代表股市的走势如何 ？A. 即将下跌 B. 平缓爬升。请作答。5，好，维园。感觉起来吗？擦鞋童就是说，当我经济比较好的时候，我才会找人来帮我来擦鞋嘛。所以如果遇到擦鞋童的话，代表说是往一个比较平缓上升、比较龙井的方向看。志祥，擦鞋童理论，我记得是当连擦鞋童都在跟你讨论股票的时候，就完蛋了，就表示说这个市场已经过热了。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嘛，蔡奇亚都能供啊，对，不是，对，没踩阿波来供，他们差不多会斗啊。正确答案是 A， 即将下跌。为什么这么说呢？通常我们觉得擦鞋童他是经济比较没有经济弱势嘛，如果他都把他仅有的资金拿出来投资的话，而且还能跟你报名牌的时候，你就知道说，哎，这个市场已经过热，没有多余的资金可以进来了，那股价可能很快就要大跌了。以前那些股票达人就请艺人吃饭喝酒，报的牌没有一次不跌的。3位请坐。坐回去。拜。相信自己，投资没有那个专家的。如果有专家，他自己还不投资自己啊，对不对？来，增加2000。回到他们2个的对决。来，请出题。早期的审判方式五花八门，请问在中世纪的欧洲，犯人只要通过什么试炼就能够被判无罪 ？A.
一次吞下整块干燥蛋糕 ；B. 一次喝光水缸里的水。请作答。一次喝光水缸里的水，张思刚。这个因为你要经过什么样的试炼？因为你喝光，把这水通通喝光了，然后代表说你对大家的一些质疑啊等等啊，都避而不答，我就通通都闪过，我就光喝水，来表达我自己的清白，或者不愿意回答这些问题。正确答案是 A， 吞下整块的干燥蛋糕。其实有所谓的蛋糕审判是怎么说呢？如果你在说谎，你很紧张，你有罪的话，其实你这边你的唾腺这边会紧绷，干燥，所以基本上你这边紧绷的时候，如果干燥的蛋糕你根本是吞不下去的，你会噎死。所以如果你能够知道自己没有说谎，我是无罪的，他就可以顺顺的吞下来。所以这个就叫做蛋糕审判。3轮都比赛完了，我们要请 Sandra 来念一下他们的现在的奖金数目。好，志刚哥的15000，然后淑华议员12000，维园议员1万，风叔姐12000，世祥19000。哎，看到的时候，廖世祥奖金最高，所以请问今天的冠军得主进入最终战 Battle ATM。恭喜世祥，果然不出所料，还是最优秀的啊！博士班，谢谢祥礼。来到未来银行呢，请插卡，看有没有机会领走19000。我看是机会蛮高的啦，请打开金库，里面有19000是您的奖金了。是，请出示密码。有2组密码哦，分别是总笔画48画的新总统上任，或是总笔画54画的读到博士班。读到博士班是努力不懈。金总统上任，金总统上任名不那个什么啊？应该是那个有新气象嘛哈，对，新人新气象，万象更新之类，股市上2万啊，读到博士班，日以继夜，焚高继鬼之类的吗？都有，感觉很有想法哎。对，但是48画，你那个会不会太多画了？但是我觉得新总统上我真的没什么想法哎，因为我觉得太多好的词，什么议员复始、万象更新这一些东西，但是我觉得好像比较难说到一定的范围内。那读到博士班呢？54画，我觉得我选54画的读到博士班，请锁定读到博士班。那我们新总统上任是哪4个字的字？来，请。哎呀，继往开来，太好了，写得太好了，这个词不错，继往开来哈。那你不要后悔，来，我们看看54画读到博士班要出题了，你先拿笔。好，一出题之后呢，马上我们就计时开始了哦。我先站定位，请出题。满腹经纶，计时开始，请消除。3、4、5、6、7、8、9、10、11、12、13、14。1、2、3、4、5、6、7、8、9、10、11、12、13。1、2、3、4、5、6、7、8、9、10、11、12、13。轮。1、2、3、4、5、6、7、8、9、10、11、12、13、14、15。请问他用了多长的时间？33，也就是说答错的话，你还27秒，可以去更改。绰绰有余。好，14、13、13、15。好，对或错？哎呦，总笔画几画？计时开始，看哪个字错。7、8、9、10、11、12、13、14。好。用了几秒？43，你如果答错还有16秒。对，写字快就是个好处。1、3，这个前对后对都一样哎。14、13、13、14。哦，1生1世。1生1世。哦，好棒哦。1世1生。好感人哦。1生1世。哦，来，对或错？哎，恭喜答对了！恭喜啦！这个数字不错哎。对啊，14、13、14、13，有没有？
哇，真的很棒，太棒了吧！像之前我送瓜哥喜礼啊，现在还在新婚期间，13、14真的是不错的数字。你们新婚哦？对啊，恭喜恭喜！这个就是命中注定的，我们也不是刻意选的嘛。刚好选到一生一世，你看看，真感人，祝福全天下有情人一生一世，13、13、14哈。谢2位吉言。满腹金子，满腹金，满腹金。对。没有金子怎么生小孩呢？对不对？掌声贵子啊！谢谢，恭喜你，来，谢谢。哎，恭喜你，果然厉害。名副其实啊，满腹经纶呐！谢谢大家。哎，那么解释一下继往开来这个。继往开来，我觉得就跟承先启后的概念是一样啊。古人就说守成不易，但是我觉得要开创新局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对，谢谢大家今天参与。晚上8点锁定，拜托 ATM 把智慧变现。谢谢，感谢大家，谢谢，希望谢谢我们2个要谢谢瓜哥，谢谢啊，恭喜哦，谢谢。